能把刘銮雄气到开记者发布会，吕丽君算是第一人。刘銮雄是谁？香港娱乐圈绝对绕不开的一个话题人物，身价百亿的顶级富豪，阅女无数的烈焰高手。他的名字与太多女星捆绑过，李嘉欣、关之琳、蔡少芬、袁洁莹、红星，从来只见他万花丛中过，片叶不沾身。曾几何时，如此这般大动干戈，正儿八经的召开记者会澄清绯闻。起因是前阵子媒体突然曝光了一组照片，刘銮雄与一名黑衣女子一道逛商场，在深扒这女子不是别人，正是前女友吕丽君，随即传出风声，刘銮雄与吕丽君旧情复燃，现任甘比地位不保。眼看舆论愈演愈烈，刘銮雄终于坐不住了。1月3号，他召开了记者发布会，全程90分钟，可谓金句不断，信息量爆炸。比如，娱乐圈的女友只占我所有女友的1%；比如，辟谣了当年与关之琳的高尔夫球事件，但更多的篇幅主要用来抨击吕丽君。首先交代了当天与吕丽君见面的原因，为了不影响家中小孩，特地把吕小姐约出来，签署商业交易文件。其次，明确此次交易的性质纯属商业交易，并非对吕小姐的私人照顾或支持。接着强调了开记者会的动机，系为了维护家人，避免造成滋扰。但最最妙的地方是，这篇声明穿插了几个耐人寻味的字眼，故意散布谣言，未免他人趁机招摇撞骗，还特地声明本人早已处理好名下财产，以防日后他人做出任何无力诉求。澄清绯闻就澄清绯闻，怎么还跟财产扯上关系了？不用说，这个他人直指吕丽君，言下之意，这次绯闻是吕小姐故意炒作，大家不要被她骗了，我已经安排好遗产分配，吕小姐日后休想无理所求。这般决绝可谓是把女方底裤扒穿，不留情面，实在与她年轻时的姿态大相径庭。吕丽君究竟何德何能，把刘銮雄逼到如此地步？对情人，刘銮雄向来宠爱有加。1989年，年仅19岁的李嘉欣闯入他与保永琴的婚姻，他嚣张跋扈，大秀恩爱，扬言刘銮雄竟爬了20多层楼为他送吃的，他温柔相待，更不惜一掷千金。1992年到1994年，他分别给李嘉欣和关之琳送过几套别墅，蔡少芬背负的1亿债务也是他帮忙还清。当刘銮雄在娱乐圈大肆烈焰时，吕丽君还只是个小康家庭里的普通女孩，物质无忧，但也不快乐。因为父亲的不忠，独宠二房，对母亲冷落成性。在吕丽君的童年记忆里，母亲总是形单影只，吃尽了婚姻的苦。她谨防于心，势必要出人头地为母亲争一口气。只是当时她想不到自己会跟花名在外的刘銮雄捆绑在一起，更想不到往后的日子他将越走越偏，与初衷背道而驰。1998年，他参加港姐落选，比赛一结束就飞到英国伦敦大学修读硕士。美貌毕竟不是能吃一辈子的福利，学识才是长久的立身之本。业余时间，他在奢侈品店兼职售货员，就是在那时与大壮师王建秋之女王颖瑜结识成闺蜜。彼时王颖瑜有一个更响亮的身份，刘銮雄的现任女友。见惯了娱乐圈的现实势力，刘銮雄开始转换口味，比起空有美貌的女明星，高知女性更能激起他的征服欲。而就读于伦敦大学的吕丽君也顺势走入他的眼帘。刘銮雄曾陪着王颖瑜光顾吕丽君所在的那家奢侈品店，坊间相传在他走后，吕丽君在垃圾桶里翻找售后小票，这才拿到了刘銮雄的联系方式。没过多久，王颖瑜出局，吕丽君顺势上位，王颖瑜自然不服，为了挽回颓势，独吞数十粒安眠药自杀，逼刘銮雄回头。更在采访时大爆料说，刘銮雄曾向他求婚，可彼时的刘銮雄眼里心里只有吕丽君，两人出双入对，胜似夫妻。吕丽君谈吐得体，仪态大方，一举一动都深得他心。纵然他的上位史如此不光彩，露在他眼里却是为人纯品，性格率直，不做作，完全无心机。如今再看这番评价，简直可笑。2002年，吕丽君为刘銮雄生下一女，刘銮雄赠豪宅送豪车，把她接到刘家宅院居住，还花140万港币投得 E Love You 车牌来表白。
一时间流言四起，几乎所有人都认为吕丽君要荣升为刘太太了，她果真与之前的殷艳艳不同。产女之后马不停蹄跑到伦敦镀金攻读化学工程博士，还大搞公益，成立个人基金，担任香港妇女联合协进会主席，北大校董，挂名刘銮雄名下公司的执行董事，个人商业价值直线上升。彼时的吕丽君有钱有闲有学识有能力有人脉，大可一展宏图，专心自我提升，偏偏她什么都有，就是没有骨气。她的全部心思都放在了雌竞上。几乎同一时间，刘銮雄的身边来了一个名叫甘碧的女生，出身底层，学历不高，相貌平平，工作也不算体面，之前做娱记专挖明星绯闻，就是这样一个女人成了吕丽君今生最大的对手。直到2008年，甘碧为刘銮雄生下女儿，吕丽君终于产生了危机感。毕竟她生产时孤身一人，而甘碧生产时竟得刘銮雄和刘老太太亲自探望。原来不知不觉中，甘碧早已俘获人心，吕丽君想不通她赢在了哪里，自己又输在了哪里，愈是想不通愈是愤懑。为了捍卫正宫之位，她做了一件疯狂的事。甘碧产女不久后，香港多家媒体同时收到了一封传真，署名吕丽君，洋洋洒洒好几页纸，字里行间明褒暗讽，查理查气。其中最精彩的有两句：身为我们的助理陈凯韵小姐，这几年来所展现出的进取心一直是有目共睹的，在不知道谁是女婴的父亲的情况下，我和老公也会在我们所能范围内提供各种协助。何为进取心？何为不知道女婴的父亲是谁？前一句嘲讽了甘碧，后一句得罪了刘銮雄。若孩子不是他的，岂不是在说他刘銮雄被戴了绿帽？并且他直接攻击孩子，刚出生的女婴注定带着大人世界的战争和阴谋下的创疤成长。随着这份传证的曝光，大刘后宫争宠风波正式浮出水面，应战的却不是甘碧，刘銮雄率先发威，停掉了吕丽君的信用卡，当面呵斥她行事太高调，把家事闹得人尽皆知，令女儿上下学都被人盯，更对媒体公开放话，吕丽君下跪道歉100次都没用。而在采访时，她放话，她以为做了这种事出来会激怒我，激到我会做什么东西，但总而言之，她这么做就真是幼稚了。第一，若压力越大，我的抵抗力只会越强，都会坚强面对。第二，这种事始终是家事，不应该拿出来讲。第三，搞得女儿现在上学都有问题，我出入都不方便，责任哪个负责？她要检讨一下。这般雷霆震怒令吕丽君当即服软。不久后，媒体再次拍到刘家，刘銮雄挽着吕丽君谈笑风生，看似恩爱如初，只是这恩爱的背后不知隐藏了多少辛酸。不知道吕丽君是不是真的在家里下跪了100次，更不知道为了出这一口气她忍受了多少委屈。然而再忍气吞声也无济于事，颓势已然显现。再后来，甘碧出现的频率越来越高，她变得越来越美，谈吐仪态全方位追赶上来，最重要的是一如既往的温柔解语。刘老太太和刘銮雄先后病危之时，都是她无微不至的照料左右，反观吕丽君不见踪影，只在刘銮雄打电话命令他来探病时匆匆逗留10分钟。后来大刘说，他每天就干一件事，问律师刘銮雄死了没，什么时候死。至此刘銮雄彻底倒戈。2014年，两人终于分道扬镳，刘銮雄受够了吕丽君的嚣张闹腾，吕丽君却仍不知悔改。恩宠加深时，他是一人之下的金丝雀，金丝笼子撤掉后风餐露宿，寸步难行，吕丽君无法适应这种落差感，即使拿了21分手费依然恬不知耻，他开始唱独角戏。2016年，媒体采访他，问起他和刘銮雄是否已分手，他答，我们的感情很好。言罢还要带着儿子去刘銮雄的公司，声称儿子喜欢去爸爸办公室玩耍。刘銮雄迅速回击，他只是来摆拍，待了5分钟就从后门溜走了。我发了律师函提醒他，我们已签了分手协议，绝情至极，丝毫不给吕丽君留情面。吕丽君不死心，继续隔空喊话，老公叫了10多年改不掉，你说我不去看你，但你已和其他人一起生活，
只要你高兴，为了你我会改。刘连雄继续拆招，从我病危开始，他就每天打电话问我律师我什么时候死，迫不及待等着分家产。吕丽君的真实面目可见一斑。直到这次的商场炒作事件，刘连雄依然不给吕丽君半点退路，大骂贪得无厌，面皮厚过恐龙皮。曾经的为人纯品毫无心机，曾经的高知女博士，曾经一生要强不愿重蹈母亲覆辙的女孩，终究落得一身骂名。在与刘连雄纠缠的岁月里，少有关于自身的耕耘和建树，只剩雌竞。在不对等的爱情关系中，一步步失去底线，失去尊严，低三下四只为博君一笑。在豪门斗艳的戏码中，沦为谈资，沦为笑柄，蒙上耳朵，自欺欺人，理所应当。在豪门梦破碎时，也必将毫无还手之力。结局其实早已注定，吕丽君不明白，又或许他早已明白，只是除了装睡再也没有其他的止痛药了。